在中国贵州的南部，有一块被称为地球腰带绿宝石的瑰丽圣地。伟岸的山是它的生命，灵秀的水是它的灵魂，茂盛的树是它的精华，浓郁的民族风情是它芬芳的美酒，而勤劳的人创造的中国奇迹堪称人类的壮举。它就是黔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的喀斯特神话。秀美的山川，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适宜的气候，使得贵州成为了国内绿茶的主要产区。历史上，贵州曾出现过许许多多的名茶和贡茶。明代贵州通志上就有记载，黔省各属皆产茶。这片产茶历史悠久的土地上，生活着多姿多彩的民族。各民族在繁衍生息的历史长河中，创作、继承、发展了自己独特的茶文化。生活在黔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的布依族，就是其中的一个。茶很早就进入了布依族同胞的生活之中。再有几天，贵定县云雾镇燕子岩村的布依族女孩陈诚就要出嫁了。按照村里的习俗，她要用茶汤沐浴。因为与茶的渊源，这里的人在重要时刻都要洗茶浴，特别是在满月当天、婚礼前夜，甚至是去世之后。因为我们这里世代都是种茶的，茶和五谷杂粮一样，都是我们生命中不可或缺的。中国是茶的故乡，中华民族是发现栽培茶树、加工利用茶叶最早的国家。茶在民间历史中就有神奇草之说。布依族同胞在长期的生活实践中，在大山寻找良药，很早他们就已经认识到茶有解毒、防病和治病的药用价值。我们布依族早都发现了茶叶可以用来修业解毒，还有老人员用来把它包起来做茶盏，用茶渣点燃来驱赶蚊子，后来大家就用它来做一种饮料，非常清香可口，解困解乏。
都以种茶为生。为了延续产业，这样的风俗流传了上百年，叫做女儿茶。我希望把这边茶叶交给我女儿女婿，希望把这个他们把这边茶叶经营好，好好的管理，把这该出产业。好花红哎，好花红哎，好花盛开，四里蓬莱，好花。好花红源于惠水县好花红乡的传统山歌，经当地布依族群众集体创作，几百年世代流传，曲调简洁明快，悠扬委婉，歌词清新简练，寓意深远。在布依族文化中，六月六是最隆重的传统节日。这个时候正是农闲，布依人会举行隆重的祭祀和游乐活动。六月六也是布依族男女青年的传统歌节，是结交男女朋友的好日子，到处都是古歌、山歌，宛如音乐的海洋。会长今天下大雨，下大雨哎，会长雨天出太阳，那个大铁把啊铁把铁把那米养花，他歌词里是的，歌词唱歌响当当，会唱九百十三腔，会唱布依十八调，会唱生仔生姑娘，会唱晴天下大雨，会唱雨天出太阳。耿文福，滇黔贵歌王，从小跟着外婆学习山歌。曾多次代表布依族参加全国民歌歌会，获得歌王称号，是布依族山歌十八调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十多岁起，耿文福就在附近村寨小有名气，谁家有宴席都会邀请他到场帮唱。山歌是中国民歌的基本题材之一，是人们在田野劳动或抒发情感时即兴演唱的歌曲，内容广泛，结构短小，曲调爽朗，情感质朴，节奏自由。布依族久居大山，布依山歌基本都是用很高的嗓音和较慢的速度表达，使相隔较远的人都能听到，尾音多而长。唱我们布依族迁徙的叫耿古歌，唱我们布依族的谈情说爱的叫花歌，最重要的就是生产劳动，唱生产劳动的。为了唱是生产劳动，要唱歌的，就是说劳动累以后，轻松吼几嗓子，觉得全身轻松，觉得好舒服啊，这味道，就把心里面的那种累和压抑释放出来。
工作后，耿文甫致力于布宜山歌的整理挖掘，通过20多年的时间，已经先后出版了4本歌集。贵州是一个多民族的省份，千百年来，多少文人墨客和无数的饮茶爱好者，都留下了不计其数的茶诗、茶词、茶赋、茶歌等作品。茶在我们布依族的生产和生活当中是离不开的。你比如说，像我们布依族七种木房子哈，中间上一根大梁，只要在中间上做一个梁包，包一个梁包，梁包里面除了放五色米以外，还要抓一小小的一个茶，包在这个梁包里面。五色米比喻五子登科，比喻五谷丰登，茶叶就是敬奉祖先的。你包括我们做祭祀活动，逢年过节供奉祖先的时候，也是先供茶后供酒。最近，耿文甫准备收集整理部分布依族的茶歌，于是他开始了采风之旅。希望收集了以后，把它分类、编印、成册，就往下一代传，再往下一代传。用着传统的方式，喝着大叶茶，听着老人们讲述茶的故事，耿文甫收集着一个个灵感。螺丝壳山顶，张子泉开始采摘今年的新茶。7岁那年，有金手指之称的爷爷，把祖传的毛尖茶手工制作工艺传授给了张子泉。从此，张子泉的这双手就与茶打了40年的交道。黔南处于云贵高原向广西丘陵过渡的斜坡地带，来自太平洋湿润的东南季风，让这里四季分明，温润潮湿，常年云雾笼罩，成为了生物的温床。大山里随处可见野生茶树的踪迹。据生物学家考证，贵州南部是原始茶树的起源地之一。在很小以前，我们就跟自家的爷爷到茶乡来采这种茶树，那被锯草，就那个盖上有玉米来家吃。如今，大山深处还依稀可见当年的茶马古道。500年前，一对对的马帮驮着优质的茶叶走出大山。史志记载，都匀鱼沟茶在明代为贡品、数奉品，深受崇祯皇帝喜爱，被赐名鱼沟茶，到乾隆年间行销海外。张子泉所在的平阳村，400多户布依族人家祖辈种茶制茶。都匀毛尖在上世纪80年代被评为中国10大名茶。
2015年，张子泉创办的合作社开始告别作坊，修建了宽大明亮的厂房。做茶，我们就像做包谷大米一样呢，就是看天吃饭。我以前我们搞的小锅小灶，现在我们就包天发家，有什么再大的困难，我们就都不怕。事业的发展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顺利，用企业的方式来做茶，成本、市场都成了难题。以往，当地茶农只做春茶，一年里三个季节都要撂荒闲置，对于企业来说是致命的。张子泉在跑市场时发现，红茶越来越受到茶客的喜欢，夏秋茶叶滋味浓，反而是制作红茶的好原料。啊，这你看啊，这个呀，以前我们只采的季节，这些浪费，可惜这些不要，可惜啊。我们现在拿来做红茶，好得很啊。有了思路，张子泉立刻请来合作社的股东们商量。让张子泉意想不到的是，很多人提出反对。得不到大多数人的支持，倔强的张子泉仍然说干就干。他拉上老婆、女儿和女婿，开始了红茶的研制。良辰吉日，一大早邻居上门来给陈诚梳洗打扮，穿上嫁衣。布依族的服饰集蜡染、扎染、挑花、织锦、刺绣等多种工艺。由于生性简朴，布依女孩穿衣样式简单，颜色朴素。已婚的女人才会在围腰、袖口、领口等处增加精美的图案。传统的布依族婚礼往往有很多讲究和禁忌，随着时代发展，程序都进行了简化，但一些重要的礼数仍然是必不可少的。一百天年，小这个完了，十板高塔，夫妻对拜，一百天堂地久。二拜地久天长，三拜荣华富贵。希望你们夫妻恩爱，白头偕老。哎呀！今天我们父母把这个茶叶这边茶叶交给你们两个经营，希望你们两个能把这边茶叶经营好，把规模越做越大。希望你们，幸福安康。感谢张母亲的心头体验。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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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新娘出门需要松枝铺地，象征身体健康，多福多寿。踏出家门，新娘向天上撒出一把筷子，寓意快生贵子，子孙满堂。来到新郎家，首先要用茶叶汤洗手，寓意着今后孩子能够健康。白姐姐，小弟我那个小女婿，十白高大。新郎家摆上蓝门酒，组织歌手与送亲的娘家人对歌，一来一往间都是感谢的唱词。盛宴结束，对于一对新人来说，一段以茶为生的新生活即将展开。张子泉的新茶品研制成功，利用红茶工艺，用当地高山茶青制作的茶，冲泡出来后，汤色金黄，口感清香。张子泉把它叫做金毛尖。新品投放市场后一炮而红，特别是用野生老茶树制作的红茶，得到了深圳客商的批量订单。张总，哦，好，再见呗。你好，张总，你好，没有没有，欢迎欢迎，张总，你好，你好。就是这个，你看看我们这个包装啊，也很有什么？对，这个包装也很让人就觉得很舒服，客人品尝之后，大家都很喜欢这款红茶，就是卖点整个很好。传承并不代表着固步自封。张子泉认为，从茶叶煮水到手工炒茶，一直到征服野生茶树，延续千年的手艺，正是融合了前人的不断创新。开放与包容是布依人家融入血液的民族精神。我作为一个泉州人，不仅给贴身手艺，还要给创新批发家，这就是我们布依处做人做事，甚至于是做茶的秘诀。
里江水到处流嘛。耿文福的收集工作也接近了尾声，以茶文化为主题的采风之旅让他对布依人与茶的关系有了更深的认识。三月这个满山游呀，路边的江水到处流嘛，沙啦啦的杨柳，哗啦啦的水，摘着姑娘茶山走呀，茶果你飞到云里头嘛，沙啦啦的杨柳，哗啦啦的水。物竞天择，大自然的神妙之笔造就了茶树。布依族人在探索世界的过程中发现了茶的妙用，从此茶这样的天然饮料走进了布依人的生活。悠悠岁月中，布依族古朴的民族风情灿若云霞，盛开在黔南云遮雾罩的山巅之上。那些大山深处的茶园，像一首诗，也如一幅画。如果说龙井茶有如西子湖畔烟雨朦胧，普洱茶携带着高原的粗犷豪迈，那布依人的茶就像一首首多情的山歌，一条条曲折的山路，充满闲情雅趣。茫茫的黔南大山深处，令人回味悠长。上山去看水花卷，这一场倾城相遇。